精灵保护社区，浩克龙是我的吗？哎呀，必须的啊！那可录了，你追谁？追谁呢？你在这儿啊？追谁呢你？我就一推，哎，我再一推，哎，我再一推，我来个一技能，我再一推，啊，不慌，我一个平 A， 啊，我再一个转刀，我这问还有谁？就这波操作，他啪的雷以雷吧。哎呀，行了，啊 ，I want to say go， 开始撤退，秀他，装逼，装逼，一刀，他妈整这条狗就得了，这狗我一刀就能劈死。这不狗吗？开始撤退。你以为闪现就能活了吗，宝贝儿啊？杀你就得越塔干。好家伙！哎呀，你说你这孩子多招仇恨值啊！你这个，多拉仇恨值！你这一块，我就一个大踏马，我咔嚓一顶，我上去一刀，3D，哎呦我操！我往那边一刀，怎么说？小狼狗子，老子给你脸了，我就给你脸了嘛！啊，路满血的往后撤，这孩子，哎呀，这孩子呀，敢上吗？发起进攻，咱俩打5个问题不大呀？打！咱俩打5个，这问题不大呀，宝贝儿，这不随便打吗？我就顶，推马一刀，一个平 A， 往后拉，别慌，不要慌，不要慌。大踏马击回来，回马一刀，一个平 A， 俩平 A， 怎么说？我再来一刀，我的宝贝儿，你这不走，我靠，这么多技能呢他，还有个那么个玩意儿，你看其实对面的阵容啊，挺肉的阵容，还挺肉的，小狼狗。你跟谁俩呢？在这儿啊？你跟谁俩呢？是狼狗？整他吧！干！要啥秀他们！趁没血，咱就上去一个大踏马，一个回马刀，直接拍了4个。你个小大个路子，不要命了啊！杀鲁班杀上瘾了，我看你小子是，这是我大哥吕布，你跟谁俩呢？吕，你跟谁？你跟谁？你跟谁？然后啦，回马刀，再见！牛逼！小样敢守塔，我靠！我3D 王俩在这儿，你是一点面没给啊，宝贝儿！你不拿我当人也就罢了。请求集合啊！我腻了。这是我亲大侄儿，知道吗？没告诉你，我亲大侄儿。这一看啊，这不我3D 吗？啊，清理门户，这一块直接清理门户啊！你往哪儿跑？你往哪儿跑啊？你往哪儿跑？往哪儿？架！嘚儿！就你叫吕布啊？就你啊？啊！三国第一猛将，还第一猛将，老子打的就是第一猛将。我跟切菜一样吗？光光的这。关羽玩的一般呀，一般吧，一般般啊。